青年村长在树林砍树，被一只可怕的野人追赶，一直跑到了一条小河旁，但是里面不是水，全是滚烫的岩浆，直接走过去肯定是行不通。后面又追来了一群可怕的野人，青年村长根本打不过他们。那么青年村长该怎么办呢？如何逃生？小伙伴们，说出你们的办法，赶紧帮帮他吧！